As the world is enjoying the ongoing Beijing Winter Olympics, the Chinese people's passion for the cold is greater than ever, even in warm southern regions. 我觉得学员的热情，对于冰雪运动的热情还是非常高涨的。即使在海南一个这么热的地方，我也能够感觉到很多人越来越愿意去了解这个冰雪运动了。随着冰雪运动在全国的普及，现在南方也有条件进行这项运动，希望大家都来参与，为冬奥助力加油！滑的时候呢，好像就摔跤，但是还是很好玩，很有趣的。因为冬奥会嘛，所以接触滑雪的人就感觉多起来了。之后打算跟同事还有朋友一起约起来滑雪，感觉很刺激。今天是我们第一次来滑雪，然后就刚开始很害怕，但后面滑着摔几跤，感觉也适应了。我觉得在南方能体验到北方的这种冰雪运动，真的很方便，很有体验感，很好玩，我们都很开心，来到这觉得很值了。